在空中陪伴大家，你所收听的是快乐电台 FM97.5。哦，在今天早上哈，大家有没有发现哦？出门的时候像杨姐上班啊，就哦雨好大哦，所以穿雨衫哈，佮感觉哦这个裤管哦有点都已经被雨淋湿了。然后东北今晚已经啊过了几个小时之后，现在都已经干了了哈。不过阿姆哥还是提醒咱听众朋友哈，最近天气唔是讲介温点，有时会落雨哦，所以出门一定爱吼雨衫啦、雨伞啦，一定爱罩贼哈，就是不要让。突然之间的下大雨，让大家淋成落汤鸡了哈。阿弟今天也在播当中，刚刚买家醋鼻哈，因为杨姐其实在应该说昨天还是前天的时候，骑摩托车发现有一个男生哈，哦，那个吨位真的是有点巨无霸这样子啊，骑着那个摩托车虽然看起来是125，可是我那骑下去有点像小绵羊这样，所以其实在咱的生活当中也是有真侪哈。那我有点病态性肥胖的这些民众，那这些患者呢也不知道有没有去就医啦。不过呢，肥胖当然很容易导致非常多的疾病哈。阿弟今天这波当中哈，杨姐特别开心可以邀请到这位好朋友跟大家聊聊，尤其爱美的朋友，还是说你的干不干美都来哈，一直都是很肥胖的身材。今天的这个访问要好好听哦。那今天非常欢迎的是我们的义大医院外科部国际减重中心的部长蔡明宪，蔡部长，蔡医师你好，你好，杨姐你好，各位听众观众朋友大家好，是，哎，真的有很多那种病态性肥胖的患者，对不对？是，像其实杨姐不只看过一次呢，看过好多次，都是体型非常巨无霸，就是那个坐下去那个肉都延伸到坐垫外面，是，所以真的可以看得出来他是真的生病了哈，真的生病了。所以行不行请哦，我们蔡医师跟大家聊一聊，大部分在这个国际减重中心当中来就医的民众，来咨询的民众，大部分都是像这样子的患者居多吗？没有错，肥胖的问题哈，在台湾事实上是以中南部的盛行率是比较高的。根据调查，我们南部的民众大概有40%以上的个案都有肥胖的问题。这40%的民众里面呢，又有大概10%的民众呢，他是属于比较严重的肥胖，也就是我们说的病态性的肥胖。是。那这个肥胖呢，它会引发他们很多的问题，比方说最直接可以想到就是他们可能会有运动走两步路就觉得很喘，走一个路就喘了，然后爬一层楼梯就觉得很喘了，然后连上街买东西买菜他都没有办法上街。那我们也有很多民众是因为他在家里面，他爸爸妈妈或者是他的老公或者是他老婆对于另外一半的身材已经有达到一个比较不能够接受的地步，然后也甚至爸爸妈妈会担心说小朋友会不会有健康的问题，有没有婚姻上的交友问题，会不会有心理上面忧郁的问题自闭症的问题，所以很多都是这样的原因，所以才来求诊。那肥胖相较之下身体会有很多的状况出现哦。是。像杨姐我也有一个在乐队，以前我是乐队的嘛，有个学弟他就因为肥胖的关系导致有心脏的问题。是。我们除了刚刚讲他有运动的问题之外，更严重的病态性肥胖容易导致的情况有包括血压高，血糖高，还有血脂肪高，就是三高，三高没有错。那更可怕的是现代的研究已经告诉我们，就是说肥胖除了会引起这些三高之外，它还会很容易引发慢性发炎，甚至导致癌症。比方说女生的乳癌，是，还有我们很常见十大癌症死因前面几名的大肠癌， OK， 这些的发生率都跟肥胖有关系。是。所以也就是说有的研究告诉我们，只要你能够好好控制体重，乳癌的治愈率还有它的发生率都可以得到显著的改善。所以如果女性朋友要爱惜自己的健康，避免得到这些可怕的癌症，实际上控制体重非常的重要。我觉得其实无论说是什么性别，无论男生女生，我觉得你大块本身就有很多的状况会出现，然后因为心态上有一些身体上面，就像刚刚蔡医师说的最直接的，你走一个路，爬一个楼梯，你就窜就窜就窜，是啊，那再来就是
有可能在我们的身体上面会有一些哦，可能长期累积下来都会有一些对于器官上面的负担啊，吼，所以真的是要跟大家一起聊聊，大口真正不好吼啊。如果可是什么样的状况叫做大口？什么样的状况是肥胖？可是有人说，我不是胖。我只是比较丰满，对不对？对不对？是还是很多人这样说，没有错。那到底什么样的状况叫胖？那什么这样的状况叫过度肥胖或病态肥胖？才是我们在医学上面的话，通常评估肥胖有几个评估的方法。最简单的评估方法就是用身高跟体重的比值来算出来他的身体质量指数。OK， 那因为他需要用计算机，就是身。体的重量除以身高的用公尺来表示的平方，如果超过32.5以上，同时有一些合并症的话，像刚刚讲的三高的问题，那大概就是有病态性的肥胖。是。那在台湾如果超过37.5以上，就算你都没有刚刚讲那些问题，那么也算是病态性肥胖。是。那最简单的一个算法就是你如果你的身高减掉你的体重大概小于80的话，比方说你身高170公分、okay. 体重不超过90公斤，那就是属于变态性肥胖了。哦、OK， 就是身高减体重小于80的话，如果男生像男生大概170、180，是。那如果像如果你180公分的话，对，你可能超过100公斤就算是病态性肥胖。那如果你是170的话，你可能到90公斤以上就是病态性肥胖了。所以哦，真正爱提醒咱听众朋友，可是杨姐发现有很多同学啊。那个脸书有没有打开？大家都有越来越有没有发福的状况，尤其是哦，我开始这康回波炎啊，还是说开始照顾小朋友啦？跟小朋友可能照顾之下，以前在学校都会运动嘛，出社会之后刚工作就缺乏运动，所以都蛮越来越横向发展吼，所以。超真的这个算法，其实有时候真的还蛮容易达到的。比如说像180，像有一些170公斤的、170公分的男生，你要到大概80-90公斤，其实也是看得到的。对，所以我们都会鼓励这样的个案先去做一些营养的调整，还有运动。那甚至我们现在也有一些药物的方式，可是。过去的研究还有我们的自己的经验都是这样，能够长期达到减重的效果的比例非常非常低，大概100个病人里面不到5个病人啊，是哦，所以这是为什么现在减重手术变得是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在医学界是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领域，是主要是因为这个手术它的长期有效性。还有它的长期的这个并发症的比例都可以达到一个相当好的一个成果，是对并发症很低，那它的减重效果很有效，那它的恢复又快，我们现在都是用腹腔镜甚至可以用机器人的手术的方式，是最先进的机器人手术的方式来执行，那疤痕又小，甚至可以完全做到没有疤痕，就是把疤痕隐藏在肚脐那边，那病人减重效果又好，所以现在变成很多病人会来找我们求助，就是这个原因。是，可是我刚刚在跟蔡医师聊啊，有没有一些真的很爱美的女生哦？就是我就觉得很奇怪，有点像很多女生，其实你一点就散了呀，还每天都在照镜子说，我最近好像变得比较胖，我需要减肥一下。可是看起来明明就是像纸片人一样啊，是。所以其实，在门诊当中也是有一些像这样子的爱美的女生，觉得自己还要再瘦一点，还要再瘦一点。那。应该这个评估就不能做这个手术吧？对，我们一般如果一般是身体质量指数在18.5以下，我们就不会建议他做任何形式的减重。是，那如果身体质量指数是在18.5到刚刚讲病态性肥胖的中间，那我们如果来找我们首先会建议他做内科的减重。OK， 我们会首先为他做运动的调整、营养的调整，甚至我们还有胃水球的调整，就是在胃里面放个水球，那个都是不用开刀就可以解决的问题。哦，是。那如果说这些东西都失败了，那他还是觉得说他的这个体重持续的增加，那我们会长期看他体重增加的这个曲线。是。那如果说真的到了那个快要到临界值，比方说到接近30、31、32以上，那我们如果他真的很想要做，我们看他长期看趋势是往上的话，我们是可以考虑帮他做，但是绝对不会是把它拿来当做第一线用来减重的一个手段。OK，
当然哈，这个如果要动到这个我们讲到外科手术的时候，还是要做过医师的评估啦，医师还要做一下评估哈。那像现在目前在我们的这个国际减重中心当中的这个减重手术，刚刚医师你有谈到了，包含的是我们像有听过的像什么胃绕道是绕道的手术，那胃可以把它缩小吗？那个叫什么手术呢？就是我们俗称叫做缩胃手术，正式的学名叫做袖状胃切除。袖状胃切除，对，袖状胃切除就是把它所谓的袖状，就是把它切成一个像我们衣袖这样的一个窄窄的一条管子，把我们的胃切成一条窄窄的管子。是，那这个也是一个很有效的减重手术。目前的主流、okay. 台湾的主流就是一个是绕道，另外一个是袖状胃切除。那还有比较少数的少数的比较不主流的术式，还包括束带手术，还有就是所谓的胃夹手术。这些手术现在比较少人在执行，它执行的比例大概不到百分之五左右。OK， 最常见的是袖状胃切除，是就是缩胃手术，就是缩胃手术，就是让你的胃变小。那变小的话，你的食欲会比较容易满足吗？没有错，大部分的个案在接受完袖状胃切除或是缩胃手术之后，他就比较不会觉得饿。嗯哼，那他吃东西也会吃一点点就会饱了。OK， 那他在刚开完刀的第一个月到第三个月中间，要像我们的婴儿一样重新学习怎么样吃东西。OK，所以可能先从喝水开始，然后喝运动饮料，喝流质的，然后慢慢到婴儿食品，慢慢进展。嗯哼，那病人都会问我说，到底会缩到多小嘞？我举个例子，我有一个病人，他去便利商店买三角饭团、okay. 是他以前一次可以吃五个，哈，才会饱。三角饭团要吃五个才会饱，才吃五个，然后排骨便当要吃两个、okay. 然后他开完缩胃手术之后，他就吃半个，他就会饱了。差那么多、哦、半个他就饱。你说半个饭团是半个便当？半个饭团半个饭团就饱了。哇，那真的差很多。对，然后我们还有一个个案是他有他以前有吃宵夜的习惯，他宵夜要点黑白切，然后两碗干面、一碗馄饨汤，然后还要吃一个炸鸡排。女生对，然后 Oh my god， 来的时候体重大概是100公斤左右。是，我最近看到他已经体重剩五字头，哇，已经瘦了快要接近一半的体重。是，然后他说他现在已经不能吃宵夜，因为他只要吃太多他就觉得不太舒服，因为他缩胃完、但是如果你正常的吃，照我们的营养师的建议吃，是没问题的，是没有问题的。对， OK， 所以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减重方式啦。那我相信很多听众朋友听到这边跟杨姐有一个问号，有一个问题，这样子人会问说，医生啊，你要一直散好，又 OK， 100公斤，那比如说女生可能瘦到了60、50都 OK，可以跟每一体散的，可以散到皮包骨，会不会这样子呢？对，这是个很常见被问的问题，因为我们很常被问说会不会营养不良？对啊，然后会不会一直瘦下去？然后会不会一辈子都只能吃那么一点点？事实上是不会，我们身体会达到一个自然的平衡。那这个平衡呢，会调整你的身体机转。事实上，我们大部分的病人开完刀之后，大概平均就是瘦30%到40%。的体重，30%到40%的体重，所以刚刚那个女性来讲，她已经瘦超过我们的平均了。那通常这个时候，家人看她一短时间瘦这么多，她就会跟她讲说，那我们是不是要稍微有一些营养的补充？可是事实上，只要你有正常在饮食啊，不要乱吃一些奇怪的食物，大概都不会导致营养不良。但是有一个关键就是说，在快速瘦身的期间，是这开完到1年到2年这中间，一定要补充营养品，是一定要补充蛋白质，是一定要额外再吃好的食物，要摄取好的油脂。OK， 除了可以避免营养不良，也有助于减重的效果。是，对，是，因为我们如果你没有按照我们营养师的规划去做，还是会瘦，但是你可能就比较难瘦到那30%到40%那么多的体重。嗯哼，其实30到40公斤体重是相当多，你可以想象背一个30、40公斤的背包是在身上。OK， 减一个囡仔哦，差不多，差不多。
好 ，OK。那其实听众朋友，我们其实谈到说这个减重，很多人对于自己的身材都不是很满意，对不对？哈、哦，那田中朋友，大家有没有觉得说，捏一下肚子有没有？好像又多了一层游泳圈了啊！夏天到了啊，大概拢想讲要穿的比较轻啊、比较让大家清凉清爽一下。嗯、那有一些女生哈、哦，就会比较在意身材、哦，是说实在，可是现在其实男生也是一样，是啊是啊、会渐渐的在乎自己的外表，那身材不好看，所以其实现在很多的男性朋友，甚至也很流行健身啊，其实女性也蛮流行健身的哈、哦，还是说有氧啊，其实是不是减重还是要配合一下饮食跟运动，这个应该是蛮重要的，没错没错、嗯，我们一定会建议我们的病人一定要运动。还有就是饮食控制，那饮食的控制的部分主要就刚刚讲，我们会建议病人把摄取的食物的顺序改变一下、嗯、蛋白质为主的食物优先，然后叶菜类的食物其次，之后呢再摄取一些水果啦或者是淀粉类的食物，是那中间再搭配好的油脂，那哪些是好的油脂，我们通常会建议病人吃鱼油啦、橄榄油啦榄油，或者是一些椰子油，一些植物性的油脂，是那可以有效的改善我们身体的免疫机能。那运动也是一样，运动我们通常会建议病人，我们的病人他一般没有办法像我们正常人说，我一次去运动个30分钟或者一个小时，没办法、他们一开始的话可能只能走路，快走走个5到10分钟，是那让他们的心跳可以在每分钟心跳可以在110下到130下中间、那我们会一直鼓励病人，我们事实上中心里面有很好的体适能老师，是会鼓励我们病人从事这些有氧的运动，然后除此之外也要增加他们的柔软度、增加他们的体适能，是然后做一些无氧的运动，是我有很深的那个经验，就是说有一个病人他本来是精神很不好，运动能力很差，他瘦了下来之后、他说他现在可以一次走个1-2公里都没有问题，然后甚至就是还可以去参加那种比较短程的马拉，就是长跑的、长跑运动，对长跑运动5K 或是10K 这种，他说他以前光是走路走个100公尺，出门去买菜他就觉得很喘了。哇，所以其实对我们的体能的部分也是提高的哈，是，而且对我们的生活也是达到很大的功效了，没有错。尤其像刚刚医师你说的，去买个菜就很喘了，所以你就越不想动，没错，越不想出门，越不想跟人际互动，所以也会有产生一些心理上面的一些问题，对不对？没有错，我们的个案里面有相当多的一部分，他们有一些自闭的问题，或是焦虑的问题，不想出门，或是忧郁的问题，不想交朋友。我也有一个病人，他在生产完之后，他是一个女性，他在生产完之后，他先生因为体型发福的关系，他先生就不太愿意带他出门去社交，参加喜宴啊、或者是一些应酬的场合，就不太愿意带他，就觉得很像，对对然后从此之后不只是心理上的问题，夫妻之间的感情也出现一些问题，障碍，那他就来就希望我们帮忙他，是那我们有另外一个病人，他也是因为他不只是交不到男朋友，他是年轻女性，他不只是交不到男朋友的问题，他甚至连找工作都有问题啊，因为他体重大概是110几公斤的一个20几岁女性，那他多高？160几公分，160几公分，110到117，来找我的时候是120了，快120了，然后他说他找不到男朋友之外呢，另外他在求职上也到处碰壁，他去不管去 7-Eleven 这种便利商店要找工作，或是甚至去红茶摊要找工作，人家都不要，那个老板都不愿意，老板说我请你的话我怕人会有风险，不是我怕顾客会看到说好像喝我们的产品之后会变那么胖，对，所以 OK 哇，这真的也是老板的考量哦。对，但是呢，他现在瘦身下来之后，整个人就变得非常的漂亮，然后也有一个很好的对象啊，交男朋友了。对，然后工作上面他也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美容美发的一个工作，是，就是他整个跳脱了。对，而且他整个人打扮、发型的设计啦，整个人的打扮都完全不一样，也上口红，然后发型也自己可以去烫的，因为他自己做美容美发，是也去烫，所以完全不一样，心情也变得很开心。哇，整个人生都不一样了哦。对，然后另外一个更有趣的病人是说，
他说他以前只要去，他还做是他受不了，他去每次去买衣服的时候，看到那个店员的眼光，店员的嫌恶的眼光就是了。店员的眼光就是两种，一种就是啊，这个你穿不下 ，OK、哎。他如果拿了一个，比方说是二叉 L、三叉 L， 那个店员就说，我拿这个给你五叉 L， 五叉 L 的。他说他现在进去那个店里面可以穿到 L 的，或是穿到 M 的，他就觉得很开心，非常非常开心。哦呵 ，OK。开心的例子等一下再来分享，先让电台进个广告，等会休息过后我们再跟蔡医师聊，等会马上回来。世界级的造船厂浅见国造，更以造船、修船、制机、风电等多角化经营，拥有高科技现代化的设备与一流的技术，在行业界享有盛誉，常年为国家的经济发展贡献非凡，得以永续经营，也为环境保护回馈地方建设不遗余力，堪称业界楷模。台湾国际造船公司将继续努力研发，以打造国际级造船的实力行销全世界。世事多变，人生无常，有的人是为着亲情事业身体在烦恼，所有的烦恼在这儿有一个最好的方法要跟您大家分享，就是这张回向文。我们若要分进前回向给我们自己的完成债主，祖先我们的心内会更加平静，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3。从生完小孩抱着上下楼梯，现在走路变得好吃力。我也是啊，年纪大了吼，走路很不舒服。保养变得很重要，擦的葡萄糖胺产品让你随时更方便，选用来自纯净无污染的纽西兰奇迹之贝青口一贝萃取物。现在葡萄糖胺 MSM 关护乳膏特价优惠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我是吴金发发哥开讲的时间呐、因为观众啊反应热烈呢，自4月16号开始呢，礼拜一到礼拜五早上7点到8点加入这个发哥开讲的时间，多谢你的收听。关怀你我的未来，声音上有爱，快乐电台 FM97.5， 快乐电台 FM97.5。刚刚做播现场，现场时间中到12点45分，中午12点45分。你所收听的是快乐电台 FM97.5 新闻。刷上 online 在曝光系列和朋友杨杰。现场当中哦，是我们的一首我们的义大医院我们的其实在学校你也是老师是，所以我还是要介绍你老师我们义大医院外科部的部长蔡明宪医师，同时也是义大一手大学学士后医学系的副教授蔡明宪蔡医师，也是蔡老师所以因为刚刚就是杨姐在跟蔡医师在聊的时候发现，对啊，因为我也是义大的校友嘛，那在跟我们蔡医师聊特别亲切其实我觉得说医生本来就是一个很神圣的工作啦，那也可以帮助很多的病人，还有也教出很多优秀的学生包含其实刚刚在跟蔡医师聊真的很多人是透过别人的刺激之后才去努力想要减重啊，对不对？没有错，所以我觉得其实刺激那个肥胖者的那个人，我觉得你后来他变漂亮了变帅了那个人也是他的救星对，其实我们的个案里面很多是刺激，是被刺激，因为刺激，但是也有很多是被另外一半鼓励所以来的。像我有几个病人他们我真的看得出来，他们夫妻真的感情非常非常好，先生不胖。但是呢，太太就是体型比较丰满一点，那甚至是身体质量指数达到40几，甚至快50的都有。是。那先生就很热心的陪着太太来求诊，那先生问的问题比太太还要多。然后做完手术之后，陪着太太来跟营养师咨询，陪着太太一起做运动，夫妻的感情在这个瘦身的过程当中变得越来越好，我们看了也是觉得很开心。是。可是会不会我们的
好朋友们，如果当你的另外一半叫你去减重的时候，你是用什么样态度？是，有人会说，你是不是因为我生了孩子之后就变胖了，你就嫌弃我？哦，是不是会有？可是会不会女生有这个感受？会觉得你叫我去减重，你就是气嫌我变大块啦，对不对？不管是男生或还是男生啊，男生被太太嫌弃变胖，不管是男生或女生，被另外一半鼓励啦，我们讲鼓励来的话，我都劝我的个案尽量朝好的方向去想，对嘛？就是说瘦下来，当然一部分是因为可以改善别人对你的看法，但很大一部分真的是会改善健康。我们有一个病人，他就是晚上打呼很厉害，他太太一直鼓励他来做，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他实在是体重太重，他的那个下巴有很厚的一圈，肥厚的一圈，那个他叫好几层呢，好几层肉下巴，对，可能三下巴四下巴都有了。对，结果他就是，然后加上晚上打呼很厉害，他太太常常晚上要推他，看他有没有半夜醒过来，看他有没有忘记呼吸。啊，有到那肥胖到那么严重？对，肥胖的另外一个严重的并发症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症。那呼吸中止症它很容易造成你在睡梦中缺氧，甚至会因为这样导致心律不整、中风，甚至会有生命危险。所以有些人会在睡到一半的时候，他就就没有再醒过来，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原因，跟肥胖有关系。对，那我们的自己的经验还有国外的经验是这样，只要是病态性肥胖，大概70-80%以上都有程度不一的呼吸中止症。是，如果你能够让体重下降10%，这个呼吸中止症都会大幅的改善。OK， 大幅改善的表现就是你白天的精神会变好。是，我刚刚讲那个个案，就是他是一个卡车司机，他之所以会来，就是因为他太太除了担心他晚上睡到一半忘记呼吸，他太太也很担心他白天精神很不好。他开车，常常因为他长时间开车，是大车吗？没有，他开大货车。哇，最近那个大车疲劳驾驶的问题。对，然后他晚上又睡不好。那所以他说他晚上已经睡8-9个小时，可是白天起来睡不饱，因为这种就是典型的呼吸中止症的症状之一，就是白天精神很差，晚上睡很久，然后一直打呼。那我们帮他做完之后，他太太就很开心，因为他瘦了10%的体重之后，就整个就改善很多，精神打呼的状况改善到第一个月大概2/3的打呼的情况就已经都改善了，是到了大概半年左右就几乎没有再听到打呼了。哇，这个真的是。这真的是很重要哎，因为杨姐有一些身旁的叔叔啊、阿姨啊，他们就是因为可能中年了，有些中年的状况，那打呼，那当然打呼的时候，另外一半就会分房睡，夫妻感情就会不好，是，对不对？是啊，有一些会说啊，反正我打呼，我影响你睡觉，我就去其他房间睡。可是有时候说实在的，这个也是选项之外，就是选项。其实最好还是可以在一起睡觉嘛， 对不对？所以这个也是跟再就是有跟人际关系上面也有问题了，对不 对？如果你肥胖的时候，说实在的，你也会不想要跟朋友出去玩，别人看你的眼光也会不一样。大家在一起拍照，你就特别占了2-3个人的空间，对不对？恭喜在，你也会你自己也会不想要跟朋友拍照啦。说实在的，所以其实也蛮鼓励我们的听众朋友，其实就是像刚刚蔡医师说的，你只要你的身高减掉你的体重，如果你真的小于80的话，小于80，建议大家可以看一下医生。其实这个。并不是说一件很丢脸的事情，我们本来就要为自己的身体着想嘛。没有错，只要能够控制体重，都会有很好的改善的效果。刚刚讲的，不管是三高的问题，或是呼吸中止症，那其实我们这个样手术减重手术在近年的发展，就是朝向，甚至有我们发现它可以改善糖尿病，甚至可以让糖尿病的个案完全不用吃药，或者是也不用打胰岛素啊。对，我们有一个个案是远从中部来做的，他是一位政治人物的夫人，是，那他就是因为一天要打3次的胰岛素，他糖尿病已经10年了，然后他的身体质量指数大概是27-28左右，糖尿病10年，然后一开始只是吃药，那最近一年来开始打胰岛素。那当然我们就是跟他讲说我们要经过一些审慎的评估，对，之后发现他的胰脏还有一些胰岛素的功能是
但是呢就是他的身体的胰脏的那个指数已经就是功能已经不是太好了，所以我们就帮他做了这样的一个手术。瘦身倒没有瘦特别多，因为他本来也不是特别胖，但是他的血糖马上从300多降到100出头，而且是以前是打针可能都还有200-300，现在呢只要吃一点点的药，一个礼拜打一次那个长效型的胰岛素，这样就可以，这样子他就可以降到100出头。以前一天打3次都还没有办法控制到这么好。哇，所以其实糖尿病的患者有的不见得胖吗？不见，糖尿病的患者里面大概有2/3以上是肥胖的。那如不是每一个糖尿病的患者都适合做用手术来治疗糖尿病，但是有相当大一部分的糖尿病患者的确是可以透过手术来改善他的糖尿病的情况。是，那我们也有证据，就是说改善的血糖不是只有数字好看而已，因为糖尿病它会引发很多的并发症，是肾脏啊、视网膜啦、伤口愈合不好啦、心脏病啊，这些的相关的糖尿病并发症都会跟着改善。嗯，也有一些是眼睛的部分会导致视力受损，甚至是失明哦。对对，之前也有很多的报道可以看得出来哦。所以其实在肥胖真的很多的环节，那当然糖尿病血糖的控制，有的人就是怎么降都降不下来的。没错，甚至他就是我过年之前做一个个案，就是他后来决定要来开，就是他受不了那个一直要打针，然后一直要吃药，然后有的时候他会忘记吃，然后有时候针打太多他又低血糖，对，然后医生一直跟他讲说你的肾脏功能一直在恶化，他就是一直会有蛋白尿的情况，所以他说他问他的内科医生说有什么好方法，内科医生说那你就是控制体重，是血糖就会好，可是他就是没有办法让体重下来，所以才决定来开刀。 OK， 那有一个问题我想要问一下蔡医师，他有条件上的限制吗？比如说年龄上的限制，是还是说有什么样的背景，还是说你必须要符合什么样的一个比较健康的条件才能做这个手术？没错，在我们一般是年纪的话是20岁到65岁，至少要青少年期之前我们不太建议做了，因为怕会影响小朋友他的发育、骨骼的生长啦、第二性征的发育。那年纪太大的也不太建议做，因为通常年纪太大的个案心血管功能会心肺功能比较差，因为这个手术还是要全身麻醉，是手术时间不长，大概1-2小时，但是因为还是要全身麻醉，所以还是有一些麻醉的评估要做，是那胃镜的评估也要做，至少要先排除掉胃部有没有一些肿瘤啦、或是出血啦、溃疡的状况。我印象很深刻，就是我们有一个个案，我们早期做的一个个案是做绕道，他就是在胃镜的时候意外发现他竟然还有一个胃癌，所以我们就是顺便帮他做了减重，又帮他把胃癌把它处理掉。是这个个案开完刀之后呢，开完刀之后他的这个血糖啊还有他的体重都改善很多、目前到为止追踪了2年多，胃癌也没有复发的情况，是都算正常哦。对，好 OK， 来蔡医师是不是趁最后一点时间跟大家做个补充跟呼吁？ OK， 我是义大医院外科部的蔡明宪蔡医师，那我在这边希望跟各位听众朋友说，如果各位有体重上的问题，千万不要讳疾忌医，因为控制体重就是对自己的生命负责，对家人负责最好的方式。真的，健康的身体才有健康的人生，才有幸福美满的家庭。是，那我相信大家在听众朋友吼，一定都很爱惜自己的身体，跟很照顾自己的健康。不过呢，如果说身旁有一些亲朋好友真的是肥胖到一个病态性的肥胖了，今天就短扣哎，又影响到身体，又影响到生理，还有影响到自己的心理的问题的时候，真的要建议还是要求助一下医师吼。如果能够让自己瘦下来，让自己的健康获得改善，我相信对自己的工作也好，对自己的人际关系也好，对情感也好，对整个人生都会有很大的一个改善。没错、OK， 希望大家健康哦。好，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义大医院外科部国际减重中心蔡明宪蔡部长来到杨姐的节目跟大家分享那么棒的经验哦，谢谢你蔡医师。谢谢听众朋友。好，感谢听众朋友收听，我是杨姐，祝福大家有个美好的午后时光，下回见喽，拜拜。